做一场没有终点的梦，又能怎样？硝烟从未散场，又怎样？突然白空千丈，只能够战胜残酷，只能去圈住迷途，但要走的每一步，不犹豫，不彷徨，这一颗心中将什么？多滚烫，燃烧着理想，浪跳与锋芒，别去想那些失望，梦想都终将绽放，终将绽放。现在有空吗？您过去跟我说话从来都是开门见山，从来没问我有空没空。有句话，人的脾气要和自己的本事相匹配。还有句话，人的品德应该和他的地位待遇相匹配。其实没有顾杰，你可以跻身高级合伙人。是吗？在下一批要通过的名单里。谢谢。当初和顾杰创立了这家律师事务所，你们都是创始合伙人。创始合伙人之间有分歧，有矛盾，很正常。再说我也喜欢挑战，但是我业务那些小动作，拉个帮啊，结个派啊。你跟罗宾一直都是一派的。我批评他的时候你不在场。我们还是开诚布公吧。您跟我说这些话，无非就是想让我站在您这一边。我是希望获得你的支持，并且消除我们之间的分歧。如果你有什么疑虑，我愿意回答你。您还是到合伙人会议上去回答所有人吧。律所的福利，我看你一直没拿。你不会是专门来给我送橄榄油的吧？顾杰一直在找所里各种合伙人谈话。你的意思是，我也应该干同样的事儿？我的意思是，你现在下手有点晚了。找到那个女孩是谁了吗？喏，这里是那天晚上所有嘉宾的名单。这相当于大海捞针。顾杰可能会接手苗锦的案子。做梦吧，他是苗锦自己要求的。喂，刚才顾杰老师让我把苗锦的案子移交给他。那你移交给他了？没有，我说我听您的。好，那你现在把所有跟苗锦相关的资料送到我家里来，我马上给你发地址。你现在让黛西来你家啊？
怎么了？没怎么，就是律所现在很多人在传你们的闲话。是吗？都传什么了？传什么的都有。都有谁？谁说的？把他们拉出去通通砍了。那这样，你别走，留下，你确保我守身如玉。我可没那么无聊。是我无聊。拜拜。罗老师好，所有重要的地方我都已经贴好标签了。好，早点回去吧。还有什么事儿吗？大家都在说你应该给冯主任铲事儿啊。你怎么这么八卦？我没有八卦，是大家都在说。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可是跟您有关系啊。您别生气啊，我就是有点担心你。担心我什么？您不应该那么做。你都不知道我在做什么，凭什么说我不应该这么做？所有的人都知道您无心业务，把客户丢在一边儿。我是把客户丢给了你，而你的名字不叫一边儿。你在干什么？是想敲门进来喝一杯吗？没有没有，哦，我刚其实就是想跟您说个晚安，晚安，拜拜。回来，等一下，我帮你叫台车。啊，不用了，我自己叫个滴滴就行了。那个。哪个？您刚才为什么突然开门呀？你说呢？我不知道啊。到家之后，给我个信息。行，我看也没啥问题，那我明天去律所找您签合同吧。明天一天我都在，随时来。哎，那个，我能不能找罗律师把费用退了再去找您签呀？走正常程序。哎，太好了。那我就先告辞了。哎。合作愉快，明天见。明天见。哎，你还真是敬业，为了稳住客户，你给自己编了那么曲折的一个故事。喂，罗斌老师，你到家了吗？我刚去了淼淼奶茶，我看到顾杰老师和苗景在一起。好，我知道了。时间不早了，早点回去吧，注意安全。
这世界上啊，有这么几种人。第一种人呢，聪明而且勤奋。我眼前就有这么一人，但是过得累。第二种人啊，聪明但是懒惰，就像我这样。第三种人呢，愚蠢但是勤奋。这种人最可怕，给他一条道他就跑到黑，错误全都是这么犯的。啊，行行行，啊，挂了挂了，那你亲我一下，我回头再说啊。女儿，你这什么情况啊？穿这么一身皮衣跟我来打网球啊？我不是来打球的，我是来问你事儿。什么要紧事儿啊？电话不能说，非跑这儿来问。很重要。说，你原本不是要投苗苗奶茶吗？怎么突然间又不投了呢？你怎么忽然关心起这事儿来了？跟你有关系啊？他是我们的客户。那不方便告诉你。咱是不是朋友？是不是哥们儿？是。那你告诉我为什么？怎么说不投就不投了呢？你别忘了，你欠我一大人情。这么大一人情，你就让我还在这么小一事上？你认为小，我不认为。刘军专门给我打了电话，让我别投。为什么？刘军那人你懂？我不懂。他说女孩不太懂事儿。不懂事儿什么意思？装，不懂事儿啊。我没装。我的确是不懂你说这不懂事儿是什么意思。就像你这么不懂事儿，懂了吗？那你为什么听他的呢？他说不让你投，你就不投？每天项目这么多，投谁不是投啊？何必要得罪他呢？哦，你别这么看我，显得我多不正直似的。你本来也不是以正直著称啊。所以我喜欢你啊。这事儿就此打住啊！我只能帮你到这儿了。不，我觉得呀，你肯定可以帮我更多。我欠你的人情刚才已经还了，你不能要求我去作证，因为就算我作证也没有意义。我并没有录音，刘军不但可以矢口否认，还可以说我诬陷的。你是律师，你比我懂。我没要求你去作证。我说，我觉得你可以帮我更多的意思是指，我认为你可以帮我提供更多线索。算你又欠我一人情吗？行，没问题。他的助理帮他干这些脏事儿。他这助理叫什么名字？他们都叫他全儿姐，专门帮刘军干这些事儿。他曾经跟我说，刘军有一种专门的方法来检验一个创业者对成功的渴望有多大。什么方法？把人叫到家里去，如果懂事儿，就说明渴望成功的愿望压倒一切，就可以投；如果要是不懂事儿，还有自尊，就说明豁不出去。他是在什么情况下跟你说的？在一酒局上，我一哥们给我发的小视频。那你把那视频发我，俩人情。人在哪儿？魏医师说你不敬业，要跟咱们退费，何塞正在处理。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律师法》啊，委托人的确是可以拒绝，已委托的律师为其进行代理，同时可以另行委托律师做他的代理人。哈，既然这样，那就赶紧退钱，咱们最好都别浪费时间。不，我的意思呢，您再好好的考虑考虑。我们这位黛西小姑娘，为您的案子已经做了大量的前期工作，还有罗宾律师啊，他是非常敬业的，而且他有丰富的这个职业经验。我好什么呀？我到现在连罗宾人都没见过。苗女士你好，我是罗宾。你为什么不跟我们说一说你跟璇姐之间的事儿呢？当天晚上是这个璇姐主动给你打的电话，说她好不容易约到了她的大老板刘军，并且亲自带着司机拉着你去了刘军家，然后他让你自己先上楼，说自己
要先打个电话。随后隔了一段时间，你就面红耳赤的下楼，也是他送你回的家。在路上，你跟他讲发生了什么，他一面义愤填膺，一面告诉你一定会给你一个说法，但是让你不要声张。一个星期之后，你发现原来对你感兴趣的投资人都对你冷淡了，并且圈子里面流传了很多不利于你的流言，于是你就在微博上开战。但是你一直在保护这个璇姐，没有把她牵扯进来，是这样吧？不是，我想问一下你是怎么知道这些的？我恰巧做了一些调查。那个，是这样的，我不想为难璇姐，因为这个事情要是把她牵扯进去，她老板就会把她开除，她现在还有房贷，孩子还要上学。你就真的一点都没有怀疑过他吗？他是我好朋友，是他把我介绍给刘军的，我为什么要怀疑他呢？如果他是你的好朋友，他就应该为你作证，至少这件事情他跟我解释过了，当时他不在现场，他在楼下什么都没有看到，所以他的说辞法庭上根本就不会采信。什么法庭会不会采信是一回事儿，他有没有说出他认识的刘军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并且当天晚上发生了什么，这是另外一回事儿。我说过了，我不想牵扯他。那好，那请你先看看这个。我们老板投资有一条很重要的原则，就是看你是不是能对成功、对金钱有一种压倒性的渴望。你可以为之付出很多在常人眼里很重要的东西，比如脸面呀、自尊啊，好多女的就是关键的时刻犹豫不决，功亏一篑。你说如果你连这都不能付出，你还能干成什么呀？妹妹说得好，来，大哥，董总，敬妹妹一杯。喂，璇姐，我有个事情想问你一下。你是不是明知道刘军是个流氓，还把我安排过去？事后你跟我说别报警，别闹，说董事会的人会给我一个交代。结果就是让所有的投资人知道我豁不出去，是吧？你有病吧？被迫害妄想症。我建议你看看心理医生。我们老板，那有多少女的喜欢？骚扰你，不可能。你有病吧？被迫害妄想症。可是仅凭这个录音，也很难。刘总，璇姐电话，应该是打您电话，您没接。挂上。好。喂，对，是我。你的那份律师声明，我想加一句话，大概意思就是，龙轩已经不是本司的员工，他的言论对本司及刘军先生造成的负面影响，我们将追究他的法律责任。另外，针对网络上对刘军先生的侮辱性诽谤言论，律师事务所已经取证完毕，严重警告那些相关的网络用户立即删除针对刘军先生的侮辱性的诽谤的言论。网络环境的自由不能成为
网络暴力的栖息地，对那些网络暴力的施施者，我们绝不姑息。你把这个拿去整理一下。这是什么？录音证据，娄璇提供的。娄璇就是那个璇姐啊。她愿意作证了？对，良心发现这里面有她过去三年来跟刘军所有的通话记录。她全都录下来了？她有录音的习惯。哇，这么可怕的习惯。因为她知道刘军是什么人，跟魔鬼打交道总要有点魔鬼的手段。可是刘军他怎么会没想到呢？太自信了吧，或者说太急于切割了。嗯，你有空吗？你先出去一下。嗯，好。不，黛西你不用回避，我要说的话没有什么要避着人的。那什么事儿你说。我已经交了合伙金了，我现在已经是律所的高级合伙人。知道，我已经知道了。另外，下周律所的例会要无记名投票，重新选举执行合伙人。你是来下战书的吗？不是，我是善意的提醒你，如果你不出现，封印将会少一票。谢谢。但是我想知道的是，你会投谁呢？我不会告诉你。另外你也不该问，因为这违反了无记名投票的原则。他怎么一副胜券在握的样子啊？因为顾杰给所有人都许了愿。那他给您许了什么？他知道我是不可能被收买的。罗老师，我听说封主任他不传谣不信谣，到底有没有这回事？我认为没有，你认为呢？好多人他们都觉得有。那是因为他们不了解封印。可是如果我认为他做过这种事儿，或者他可能是做这种事儿的人，我不可能在他手下做事情。不但不会，我还会公然鄙视他。还有事吗？没了。没了还站在这儿干嘛？回来。我们谁都不知道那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包括封印律师本人。他说他睡着了。如果有人想起诉我，我起码应该知道他是谁。要么你去法院起诉我，要么到公安局报案。现在他躲在暗处，我连他是谁都不知道，这太荒谬了。抱歉，我现在还不能说出被害人的姓名，因为她是一个女孩子。女孩子在这方面有所顾忌是人之常情，但是我以我的人格和名誉发誓，我说的都是真话。你用你的人格和名誉发誓，还不如用房产和存款来担保。我们现在在讨论很严肃的事。可是你说你用你的人格和名誉发誓，这一点都不严肃，听起来像玩笑。各位，我们大家都是学法律的，在法律人看来，认定任何事实都要看证据，证据定案要达到一定标准量，足以证明犯罪事实，否则事实不能认定，这是法律人的常识。我们这是内部会议，不是法庭，也不是在给谁定罪。我们这次议会的主题就是，鉴于封印主任有可能面临指控，鉴于事情未来发展的不确定性，一旦失控，
必将对我们律所的声誉带来极大的影响。我坚决反对。我反对在事实真相完全没有搞清楚之前，就对自己朝夕相处的合伙人下手。所以我们这次议会的主题就是将采取无记名投票的形式，挑选出最终的结果。第一种是由封印主人继续主持工作，另一种是由我来接管。封印将以顾问的身份留在律所工作。其实我真的不想这样。我现在不想听你讲话。那您为什么不辞职呢？我上次就应该让你走人。我认为啊，封印肯定没有做。你为什么这么肯定啊？他要是做的话，肯定心虚。你说的是你自己，你没做都心虚。你说的也是你自己吧？你做了也不心虚。我这个叫识时务者为俊杰。什么意思？城头变换大王旗马上就要变了，咱俩读不读？哎，我刚从会议室回来，好像投票结束了。那结果怎么样啊？你急什么呀？反正跟你都没关系。小美同学，能不能帮大家再问一下？什么礼物？一包零食。大包的。成交。等我。新的执行合伙人顾杰即刻生效。谢谢大家对我的信任，我跟封印律师会尽快做好交接工作。刚才所说的话，我希望都能止于这个房间。在事实真相没有查清楚之前，希望大家不信谣，不传谣。各位可以回去工作了。罗宾，还有什么好说的呢？我们之前有些误会，但是我一直知道你是个不可多得的人才。在此之前，我的确以为咱俩之间只是误会。但是直到今天，我才知道为什么老话说“宁得罪君子，别得罪小人”。老话说的是不对的。如果大家都宁肯得罪君子，那谁还愿意做君子呢？不都跑去做小人了？你难得说一句让我无法反驳的话。我希望
可以跟你前嫌尽释。这话你好像应该去对封印说。他不会离开的，他还是律所的顾问。但我更希望你能留下来，我知道挖你的人很多。你知道就好。哎，怎么样啊？说。散会了，我看到顾杰把罗宾留下了。我们家老大上位了。你们家老大上位跟你有什么关系？一人得道，鸡犬升天。你说谁是鸡犬呢？你们这是嫉妒，我不在乎。嫉妒你是鸡犬啊？嫉妒我升天？升天的鸡犬它也是鸡犬。哎，这你说的就不对了。鸡到了天上啊，它就是凤凰；狗到了天上，它就变成哮天犬了。咬孙悟空的细犬就是哮天犬，孙悟空被哮天犬咬了那么一下，才被二郎神给擒住的。那又怎么样呢？500年后，孙悟空降妖除魔，修成正果。在发表获奖感言的时候，兴许还要谢上一句哮天犬呢。倘若当时没有您咬我那么一口，我怎么能有今天的成就呢？原来哮天犬是二郎神养的狗啊。Bingo。哎，那你是什么意思呢？他没什么意思，他就是才知道谁是谁的狗。我们只差一票，差一票也是差。我们走吧。去哪儿啊？另起炉灶。我刚才去问了，至少一半的骨干合伙人都愿意跟我们走，还有助理。我哪儿也不去。为什么？就让顾杰对我们指手画脚，耳提面命。我不喜欢逃避，在这件事没查清楚之前，我哪儿也不去。那我们就这样这么扫眉打眼的在这儿待着，韬光养晦啊。可是没有什么可是，愿赌服输。会不会压根儿就没有这么一个女的？是顾杰故意陷害你。你说那个女的是个陷阱，然后顾杰出去四处散步，说你跟那个女的一定发生了什么。反正当时你承认了，说自己喝断片了，什么都不记得了，醒来之后睡在一张陌生的床上。当时确实有这么个女人，在那个 party 上，顾杰给我们做了介绍，那女的叫什么名字我记不清了。她说他们家有好酒，我们就去了。我不感兴趣，顾杰非让我去。然后呢？后来呢？后来我们就去了，人还都没有到，我们就一边等啊一边喝酒。喝大了，断片了。顾杰什么时候走的我不知道，那帮人什么时候来的都记不清了。那你后来有没有问问其他当时在场的人，有没有人记得有这么一个女的？张洛，你去他们家喝酒。当时我问了，有的说确实有这么个女人，但是不认识她，以为我们很熟；也有的说记不清了。你是不是害怕真有什么说不清的事儿？连你都不相信我，别人还怎么相信我？我从来没有不相信。我们现在是必须把这件事情查清楚。哎，你把这个放下。丽娜姐，我们这是工作，你能不能别为难我们？这个不用你们管。我们没办法向上面交差，姐。你看，这是在干什么？投票结束，他们就上来了。我们要搬到下面去，赵旭要和你换办公室。出去，罗老师，滚出去！
你刚才说谁？赵旭，就是那个一天到晚趴在微博上看电视里出来一个律师就挑人家哪句话说的不对，打官司不能这么打，后来被人家编剧爆出来他其实一场官司都没有打赢过，就是一个纸上谈兵的蹭热度的家伙。封印特别讨厌他，发配他去管接待管投诉，他的办公室以前就是一个储物间。你跟我说的前嫌尽弃就是把我发配到权力所最小的办公室去吗？这些小事你也要计较吗？是金子在哪都发过。你不计较我可以跟你换办公室，您是金子埋到沙堆里都不怕。赵旭对我一直忠心耿耿。你混淆了忠心耿耿和拍马屁好吗？古代有一位君王想要千里马，他的跟班花重金替他买了千里马的骨头，君王大怒，他的跟班说，如果让大家知道你连死了的千里马都肯千金买骨，那么活着的千里马你肯定更愿意出高价了。我对赵旭好就是要让大家知道我是一个重视忠诚的人，如果你也肯愿意证明你对我的忠诚。看来我们对忠心耿耿的理解不一致，您说的忠心耿耿叫愚忠，而且你讲的故事出自战国策燕策，是燕昭王千金买骨，但最后统一六国的是秦国。你是在委婉地告诉我，谁笑到最后，谁笑得最好？不，我只是想温馨提示一下，小人得志，莫张狂。怎么样？有什么感受？我不知道您指的是什么。罗宾就要搬到储物间去了，你作为表现优异的律师助理，有机会重新选择一位老师。我能不能放弃这次选择啊？有时候跟对人比做对事更重要。对不起，我不大喜欢站队。你一直站罗宾，因为他值得我尊重。你的意思是我不值得你尊重？我没有这么说。我现在可以让你立马拎包走人。那您岂不是少了很多收拾人的乐趣了？对，你说的对。只是一个助理的位置，也许你并没有那么在意，也许你心里早就想走了，但是等着我炒掉你好索要一笔赔偿金，对吗？我会好好栽培你的。啊，你让我看到了年轻时候的我自己，跟我一样桀骜不驯，所以我才会有今天。我喜欢你。顺便跟你说一句，以后我们律所所有的律师助理都要优先服从我们律所的管理，换句话说，罗宾不再对你有优先使用权了。行了，别烧了，一会儿我找几个人过来帮忙。没关系，这方面我擅长。我去拿瓶矿泉水。哎，这儿有。我就是想躲开你。我不是来看笑话的。滚！你是说让我这儿就地滚一圈啊，还是让我离开啊？你怎么理解都可以。我也懂幽默，一点都不好笑。那是因为我们的位置不同。之前你拿我来展现你的幽默感的时候，我也觉得一点都不好笑。你是来找茬的吗？我是来重新分配工作的。
鉴于顾杰目前对我的重视，之前封印总是把名利双收和知名度高的案子分给你，顾杰现在认为应该换一换，你也应该做一些可能收益没有那么高，还很琐碎，或许还会遭到别人投诉的普通的老百姓的案子。这些案子虽然不是大案子，但是却关系到千家万户的幸福与和谐。放这儿吧。这是一个老人家和他外甥女儿家产纠纷的案子。我知道你不喜欢这种争房子分地的案子，但是这对一个普通人来说，一套房子就意味着他一辈子的收入。你笑什么？这是我之前给顾杰的案子，他居然一直给我留着，真是令人肃然起敬。君子报仇，十年不晚。我没别的意思，我就是随便说说。祝你一切都好，从头再来啊！